空气中充满了紧张压抑，每个人的呼吸都变得凝重，仿佛怕惊醒了潜藏在黑暗中的梦魇。那里难道就是沉睡魔神苏醒之地？众人的眼神中透出一丝惊惧，因为那里面的东西太强大，太恐怖了。万魔之神，当年能够硬干7大神族的神族长，那实力绝对是堪比大咒中顶尖级别的存在。双龙尊主前辈，我们接下来用什么方法来阻止魔神的苏醒？萧炎问道。因为在这里只有应龙神灵更清楚魔神的封印。你们看这片黑海的其他地方都是平静无比，为何只有那里有着巨大的漩涡，而且还越来越大？众人并不傻，在听到大龙尊主这样解释的时候，他们已经明白了其中的意思。难道说那漩涡就是打破魔神苏醒的关键所在？大龙尊主点点头道：没错，那个漩涡就是那些魔物苏醒魔神的方式。如果漩涡扩大到一定的程度后，沉睡的魔神就会彻底的苏醒过来，所以想要阻止魔神苏醒，就要打破那个漩涡。既然如此，那么我们就快出手吧。神罗殿殿主此刻只感觉有些头皮发麻，因为他感受到这里的魔神之气太压抑太恐怖了，能够让一位大道主神都感到惧意的话，那就只能说明这里的魔神之气恐怕已经达到了一个极其可怕的浓郁程度。那就让我先出手打破那道漩涡，魔神你就永远的沉睡下去吧。一旁的天罗殿殿主立马运转体内的大道神力，仿佛有股不可抗拒的力量驱使他冲向那片漩涡区域。然而就在天罗殿殿主准备踏出这一步时，小龙尊主的声音如同一记警钟在耳边猛然响起。且慢！天罗殿殿主停下迈出的脚步，目光中满是疑惑地看向小龙尊主。小龙尊主的眼神中透露冷静坚定之色，仿佛早已洞悉了这里的诡谲，便解释道：这里有一道暗黑魔阵，你一旦贸然过去，即便是以大道主神的实力，都会被这里的暗黑魔阵中的力量给重创，严重还会使得自身道体破碎。闻言，不仅是天罗殿殿主感到震惊，就连萧炎、盘龙等人此刻都变得警惕起来，因为他们从来到这里根本就没有发现有什么暗黑魔阵。小龙尊主自然知晓众人心中的疑惑，旋即他便缓缓抬起手来，造化神力在掌心凝聚，化作一束璀璨光华。那光束如同一支利剑，并在空中划过一道惊艳的弧线，直冲上空某处区域的黑云之中，与上空翻滚的魔云发生了剧烈的撞击。轰隆一声巨响，仿若天雷滚滚，魔云中电光闪烁，雷鸣震耳欲聋。众人更是目瞪口呆地看向这片天地间的变化，只见无数裂纹如蜘蛛网般在空中开裂，而这些裂纹在魔云之下形成，仿若苍穹之皮被无形之力撕扯，无数裂痕迅速蔓延开来，直至他们所在距离不过10米之遥。众人的心脏随之紧缩，他们惊恐地望着这一幕，这里真的存在着一道暗黑魔阵，一股股噬魂的魔气从那裂缝中溢了出来。然而天罗殿殿主的疑惑也逐渐被眼前发生的一幕所取代，他对小龙尊主投去一个感激的眼神。他知道若不是小龙尊主及时提醒并采取行动，他恐怕早已深陷在那暗黑魔阵之中，甚至已经重伤，道体破碎。刚刚多谢小龙尊主救了我一命，算天罗殿欠你一个人情。而小龙尊主则是摆摆手，脸上依旧波澜不惊，他似乎早已经预料到了这一切。这也不怪你刚刚冲动，因为这暗黑魔阵乃是那些魔物的专属法阵，刚刚你之所以要上前，应该是受这里的暗黑魔阵影响，才促使你贸然进入。如果一旦进入到暗黑魔阵中，你的神魂将会被吞噬，而你的道体将会破碎，至于能不能存活，就要靠你的道心了。小龙尊主似乎对这暗黑魔阵非常的了解，正是如此，他才知道这里的诡谲。旋即小龙尊主的目光穿透云层，定格在那片即将崩溃的魔云上，仿佛要将那隐藏在其后的秘密洞悉。天罗殿主则默默地收回了迈出的脚步，不过体内的神力依旧疯狂地激荡在其体内，能够在这里布下如此恐怖的暗黑魔阵，那就说明这里定然还存在着魔物。果不其然，大龙尊主的声音在众人耳边响起：出来吧，刚刚的戏应该也看够了吧。众人一抬头，便是看到上空处那里的魔云逐渐凝聚出一朵巨大的魔花，那魔花的样子映入他们的眼帘中时，心中不禁升腾起一股寒意。魔花如同一只邪恶的眼睛，俯视着大地，其花瓣间似乎蕴藏着无尽的黑暗力量，随时准备吞噬一切万物的威能。就在这时，两道魔影从魔花深处浮现，他们的身形扭曲，仿佛是由最深沉的黑暗和恶意凝结而成。这两道魔影一边肆无忌惮的大笑，一边释放出令人窒息的无尽魔威，仿佛要将这片天地都染上一层阴森暗黑的色彩。哈哈哈！不愧是应龙神族的神灵，这么快就发现了我们的存在。其中一道魔影的声音如同来自黑暗的深渊，伴随着诡异的笑声，让人听了都毛骨悚然起来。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强敌，
他们感到了来自黑暗深处的压迫感。但即便如此，他们的眼中依旧闪烁着坚定的光芒，没有人退缩，也没有人畏惧。大龙尊主的声音再次响起，沉稳而有力。你们还真是煞费苦心，为了击退我们，居然还在这里设下暗黑魔阵。可你们也不要忘记了，应龙神族的神灵们可不是那么好糊弄过去的。厉害厉害，果然还是骗不过应龙神灵。要不是刚刚你提醒那些蝼蚁，恐怕早已经陨落在我们的暗黑魔阵中了。面对应龙神灵的强大，即便是这些魔物都得小心谨慎，毕竟对方可是有着2位造化主神级别的存在。而当萧炎、盘龙和2位神殿殿主以及神元宫众人凝视着眼前那道魔影时，在这黑暗的空间中露出一张深邃而阴冷的面孔，透出一种让人胆寒的威压。在看清楚了对方那面容，众人的声音同时发生，并带着一丝震惊。是你，灭神副府主？不对，现在应该叫你敌骨圣魔尊。灭神副府主的嘴角勾起一抹冷笑，他的目光扫过在场的众人，似乎在掂量他们的实力。在场的所有人，除了应龙神族的双龙尊主之外，他的目光所及之处，无人能给他带来一丝威胁。2位神殿殿主此刻感到一阵心悸，他们曾在无数个深夜里想象过与这位灭神副府主对峙的场景，但当这一刻真正的来临时，他们却发现自己的心跳得异常剧烈。早就听闻灭神副府主的实力超群，不仅拥有了堪比大道极限主神的力量，更是还拥有了36大绝世神器中排名第1的灭神面具。在这样的一个绝世神器加持下，造化之下无人是其对手。他说第2，就没人敢说自己是第1。萧炎无意间看向灭神副府主身旁的那道魔影时，却让萧炎感到一丝熟悉感，仿佛他们曾有过交集。就在萧炎沉思之际，那道魔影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亲切和怀念，却先开了口：萧炎兄弟，真是好久没见了啊！如今圣龙族和祖龙族可好啊？萧炎努力压制内心的惊疑，然后当对方缓缓抬起头看向萧炎时，2个字直接从萧炎的喉咙中脱口而出：神龙。怎么，萧炎兄弟看到我这么惊讶吗？望着萧炎那震惊的表情，这道自称神龙的魔影缓缓将自己头上的黑帽拿开，一道熟悉的脸颊映入萧炎惊骇的目光中。真的是你？你居然还有脸出现在我的面前？万兽神界毁灭的事情我还没找你算账，你倒是先来送死了。看到神龙那模样，萧炎的内心无比的愤怒，当年没有将他击杀，居然留下了如此大的隐患。不过当时谁也没有想到，神龙的背后居然有灭神府做撑腰，不仅背叛了万兽，还与灭神府合作，一起联手将万兽神界亲手毁灭掉。如此自私之人根本不配存在大宙中。而且最重要的是，萧炎的家人最重要之人都在万兽神界，当时随着万兽神界的毁灭全部陨落，好在萧炎通过神冥界之王将其复活过来，这才没有失去他身边最重要之人。当时恨不得想要剥了神龙的皮，现在却是自己亲自送上门来，这样也好省得自己去花时间找。神龙，既然你现身了，那么新仇旧恨就一并报了吧。即便你如今的实力暴涨，但在我看来你依旧不是我的对手。萧炎此刻气息如同暴风前的宁静，压抑而沉重。下一秒秒，他的双眼犹如2颗燃烧的星辰，射出愤怒的光芒，那是他的威严怒火，伤害他身边的人都要付出巨大的代价。体内的大道神力如被巨手猛然释放，空间随之颤动，仿佛要将天地撕裂。突然，萧炎的喉咙缓缓鼓起，爆发出一声震天动地的怒吼，3重圣龙吟，声波如同狂飙的龙卷风，带着毁灭之力直冲神龙而去。那音波所过之处，空气震荡，连空间都在这股力量下都要崩解。而面对萧炎如此恐怖的音波神技时，站在其对面的神龙却显得异常镇定，他的眼神中透露出一丝玩味，仿佛在等待着这一刻的到来。当萧炎的音波攻势即将临近，神龙突然张开血盆大口，一股暗红色的诡异能量迅速汇聚，化作一条暗红色的巨龙之影，向那道音波迎去。吼吼！一道更加强烈的龙吟之声响起，与那道音波交织碰撞，2股力量在半空中激荡开来，如同2条巨龙在云端搏斗，掀起狂风暴雨。四周的空气似乎都被这2股恐怖力量所撕扯，万物在此刻都显得黯然失色。萧炎的脸上写满了愤怒，而神龙则以其王者之姿从容应对向他暴冲而来的恐怖音波。